看他们都在学习，那我也来学习。我看看你学的都是啥？怎么全是奥特曼呀？你看他是奥特曼的好伙伴，你看他的样子多搞笑呀！爸爸，我嘟嘟又打雷啦！嘟嘟打雷是啥呀？就是你给我买个冰淇淋，我饿了。不可以，我不给你买。你给我买嘛，你不买我就不起来。好吧，你起来吧，我给你买。不烂的一个老六。哇，谢谢爸爸。赶紧填饱小肚肚，太好吃了。别人都在学习，就你在吃冰淇淋。那我去别的地方吃。你又跑哪里去啊，可可？原来你躲到这里去吃啦。这里就没有人发现我啦，我已经吃饱啦。看蚊子来了，咬你了我。啊，痒死了，痒死了！我要把它买回家，老板买单，给兄弟们来一段。雷雷宝宝打肚肚，打打宝宝雷雷啦！有款游戏越来越轻，就是手机隔壁精英。这里没有人教育老弟，因为都在小学生。我想问问你有什么实力，他能赢你一辈子 ID？你说你这眼珠和你一旦没有人双刀眼睛。